画面中您看到的高雄，昨天一夜就是经历这样子的狂风暴雨，路树被吹倒。 现在在路上，不管是走路、骑车，都得要小心闪避，险象环生。而且这暴雨也像是用水灌一样，在高雄的燕巢、仁武的低洼地区大淹水，一度水深及膝。高雄南冈山捷运站门口风大到民众走不出去，上面的日光灯和招牌被吹落，随时会砸下来。非常的强。 市区内民众从住家拍出去，狂风暴雨，风的呼啸声超级大。强风豪雨一下子也让低洼地区水淹过溪，燕巢树科大前一天淹2次。有民众开车经过林园地区，沿路的视线好模糊，两旁路树树枝被吹断，四处乱飞，险象环生。有发生车祸，自撞护栏。风雨太大，在国道南下路段，一辆小客车擦撞护栏，发生车祸意外。 高雄一整夜强降雨，多处低洼区积水。一早虽然雨势稍缓，但西子湾海边风浪仍然很大，爱河的水位高涨，几乎快要满溢出来。外出民众还是要小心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